咦，一大早怎么又是花花一熊在值班？小叶子呢？我在这，姐姐，我今天可没有睡觉，我去后花园逛逛。花花拱了拱吃剩的竹子。臭弟弟，你不老是值班，我也走了。花花紧随小叶子逛去了。一会儿只见小叶子跑着冲到餐桌旁的木摇椅上，花花紧随其后。姐姐，你追我呀，来呀。小叶子对着花花叫，还用嘴夹拱，用手拍着挑衅花花。花花回咬着，并一个熊掌盖向小叶子，抱着小叶子的头，连拖带拽把小叶子打下转椅。笑时，花花再转身用煤球屁屁拱着小叶子的头，还时不时伸出大长腿踢。小叶子四肢抱着木秋千时，花花反身用巴掌摔了小叶子几下，接着移了一屁屁，半个身子压向小叶子。小叶子用一只脚压上来，想反扑花花，花花一个翻身爬起，小叶子也顺势翻身爬起，看似要上木桩的样子。不打了，我上宝座睡觉。花花信以为真，往餐桌上一躺，正在自我放松，突然小叶子跳下来，整个熊身压向花花。花花挣扎着坐起。臭弟弟，你骗我。小叶子顺手捡起一根竹子。没有没有，我是要捡起你身下的竹子。花花不信，伸手拽着小叶子后背。小叶子顺势躺下吃着竹子，花花又拽又咬了几下，然后侧身到竹叶伞一边，想想没有消气。臭弟弟又挑衅又骗我，气死熊了。一个翻滚用煤球屁屁压着小叶子，小叶子用脚顶着。见小叶子没有反应，花花翻身爬起也吃起竹子来，